什么样的西瓜一敲就裂？哦，好好的小西瓜不敲为啥也裂了？一个瓜就裂30分钱，这就是磨了。帮帮团专家能否帮他解决小西瓜开裂的问题？磨了，我发现啥规律了，我还真知不道。欢迎收看田园帮帮团系列节目《尝鲜有门道》小西瓜。来，家人们看看我们小西瓜啊，拳头大小的西瓜，一个人都吃了，两个人不够吃了啊，皮薄肉肥，嘎嘎的甜啊！家人们啊，给你们表演个手切西瓜。感谢看看下单，感谢小颖啊下单。直播卖瓜的小伙子叫王磊，今天他又接到了很多订单，本应该高兴的事情，但是王磊心里却有些犯愁，因为最近他的西瓜出了问题。本期节目求助人王磊，求助问题：西瓜开裂损失严重。接到王磊的求助后，栏目组派出帮小妹实地了解情况。哎，您这西瓜就是吊着长的？哎，对，都是吊着长的。把它吊起来了，你看多么干净啊！这个阳光射的均匀啊，一切都是绿的，多漂亮这个瓜形。它个头真的好小啊，它就长这么大吗？哎，对，就长那么大，这个得2.5斤吧。这个西瓜它是什么品种啊？小蓝。小蓝西瓜是一个小型西瓜品种，平均单瓜重1到1.5千克，具有作瓜能力强、成熟期早的特点，非常适合设施栽培。帮小妹很好奇，王磊是怎么想到种植小西瓜的呢？之前我不是在济南干水果店吗？在那市场上这种小西瓜供不应求啊。哦，你还干过水果店，怎么回来种瓜了呢？种瓜多累呀、啊！这个累的累的，我就感觉这个小西瓜种好了绝对能挣钱，不愁卖。有的时候还行卖断货，哎呀进不着货。这不俺这老家吧，高完寨是甜瓜西瓜就是种植基地啊。俺爹和俺妈吧，之前也是种大西瓜的。哎，我就想着家里自己弄上一片地，哎种点小西瓜。发现商机，果断出手。2020年，王磊决定回乡创业种西瓜，他的想法也得到了家人的支持。拿出所有积蓄，又贷了些款，总共投入50多万元，流转了100亩地，种起了小西瓜。在瓜棚里，一个奇怪的现象引起了帮小妹的好奇。哎，王磊，我发现你这些小西瓜都挂着这种牌牌，然后上面还有数字。这是咱的小西瓜的出生证明啊。出生证明？对。27号说明什么呢？说明它是27号收的份。哦，要标个记。对，标着日期，27号收的粉，40天之后他就说了。哦，那这个西瓜是20号，就是20号收的粉。哎，对，收一个挂个盆，收一个挂一个盆。西瓜属于异花授粉作物，大棚里没有蜜蜂等传粉媒介，需要人工采集雄花，再给雌花进行授粉。从授粉到做瓜，再到膨大成熟，这个过程需要40天左右的时间。为了更好地掌握西瓜的成熟期，瓜农们想出了给西瓜挂出生证明的方法。哎，到时候这个瓜成熟了，我们敲一敲不就行了吗？因为咱们都知道西瓜用敲来辨别生熟。这个西瓜你可不能敲，很脆啊，你一敲它就裂了。哎，这么脆吗？太脆了，这个瓜。说实话，我不太信，能给我验证一下吗？来，我给找一个，咱看看。行。你不是不信吗？来，你敲敲这个。我敲敲看。哎。哦，真的就裂开了。哇，黄瓤的，皮儿这么薄。我有个圆硬币，你比比。是差不多的，稍微比它厚一点点。哎，我给你扒开啊。哦，这皮儿是都可以这么扒的呀。你吃这个，尝甜吧。我尝一下，好脆好甜啊，而且
就像喝了一口西瓜汁一样，汁水很多，放到嘴里面一抿就化了。对对对对，好吃。小蓝西瓜皮薄肉脆，一弹就裂，这是它的特点，也是卖点。但同时，这个特点也让王磊十分头疼。为啥这么说呢？我有你看看我的西瓜出现了啥毛病啊？瞅瞅我来的，你看咱西瓜，一个好好的西瓜它都裂口的，这也有点毛病啊。哦，这也裂开了。你看像这种，这已经坏的快出水了，它慢慢的裂裂裂，就成这种了。你看，哎呦，这是裂开了。你看像这个，这个还早来熟，都已经这样了。哎呀，到这也没找到啥毛病，可愁死我了。咱本来想着到了捡钱的时候了，哎，西瓜都裂了。你看咱前期咱人工咱都投进去了，肥料咱施了，是吧？好苗子咱是买的好苗子，他到了结瓜的时候，他啪裂了，咱不捡钱了，这个让人很头疼啊。这都是摘出来的，看一看啊。你看这都裂了的。这个要是不得救它，这两天也搁这个事儿里也开了花。像这种西瓜，等它成熟了，一个瓜就二三十块钱，这就是没了。这个只是今天捡出来的吗？对，这是今天上午，每天都有，每天都有。目前估计得五六万，光这损失。俺一家四口全心都投入了，人家把所有人说是资金吧，都注入了这一块了。他裂瓜那么厉害啊，咱就回不了北啊，回不了北咱就白忙活。哎呀，这一块再愁上完了，现在就是。上午九点左右，棚内的温度不断升高，需要尽快把大棚的通风口打开。这个暖棚就十个，还有春棚的，都得放。啊，那真是不小的工作量。光制这个都一两个小时。下午呢，您是不是还得收收风口啊？啊，下午再放下来啊。除了开关风口，还要给西瓜浇水、施肥、打岔、授粉，有着永远忙不完的活。为了支持儿子创业种瓜，王磊的父母一直帮着打理瓜棚，可以说这些西瓜就是全家人的希望。其实我们同样是九零后，作为九零后的我来说，我特别佩服王磊，因为他很有闯劲儿，而且他知道农业累，但是他还敢于去尝试。那我要做的就是尽快帮他寻找到一位专家，赶紧帮他解决掉目前的困难。现场诊断，专家能否找到裂瓜的原因？大家我先看一下，底下长毛了是吧？这是咋治呢？整改补救，什么方法让农户疑惑不解？摘花，摘花，对，摘什么花？金鹏，我教给你啊！不要走开，精彩稍后继续。为了帮求助人王磊解决难题，栏目组检索田园帮帮团专家库，找到一位熟悉小西瓜种植的帮帮团专家。本期节目帮帮团专家张涛，从事西瓜种植20年，山东省科技特派员。您好，张涛张老师，是不是帮小美小林？欢迎欢迎。我看您在这忙活着呢。对，这正发苗呢。哦，这箱子里面是苗啊？全是西瓜苗。这一车是发往哪里的呀？发往宁夏的。我看那边还有一辆大车在等着。今天得发两个大车呢，10万多苗。哇，张老师，您这满棚的西瓜苗这么多，我能看看咱的苗吗？可以可以，你看这个。哎呦，这可以拿起来呀！我这是第一次看到西瓜苗，我没有想到这么小颗的。壮与不壮，关键是在根，它非常洁白，包的这个基质土就很紧实。你像这样的根呢，你落在地下以后啊，摔一下都行啊，没问题，整个的茎叶都没有折断。这个根呢，你看包的非常紧实，不散脱，就是成活率呢非常高。咱棚里的西瓜都熟了，为什么这儿还这么多苗啊？啊，我们现在这个苗子呢是陆地栽培的。哦，这批瓜呢到7、8月份就开始上市了，通过这个实时栽培和陆地栽培呢，实现了我们西瓜全年的一个生产。在帮小妹的带领下，张涛来到了求助人王磊的西瓜棚。这是张涛张老师，这是王磊。你好你好。种西瓜的行家，这可是。哦，我瓜都裂了呢，咱这不咋治疗啊？我看一下。这个出红水了，底下长毛了是吧？这是咋治呢？大家我先看一下。你看这个。啊，这个直接裂开了。白腿小蓝这个品种啊，它这个皮啊比较薄，瓤呢比较脆，相对的呢
比其他的品种呢裂瓜要严重一些。本身就娇贵这个品种，对，它本身品种特性嘛，一个是皮薄入脆，但是咱这个棚啊，这个裂瓜呢很不是它品种特性决定的，我估计可能管理过程当中呢应该是有不当的地方。怎么管呢？你怎么浇水施肥哈？我授粉之后7天到10天浇回水啊，这个倒是没什么问题。你施肥呢？施肥一回是15斤左右。什么时间浇啊？早晨啊，就早晨一啥就浇、这块是倒没什么问题了。就是通过交流，他用的这个肥水呢也是比较恰当，但是王雷这个西瓜为什么裂呢？当时我也是比较纳闷，我再仔细看看啊。排除了肥水的原因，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如此严重的裂瓜问题呢？专家决定再查看一遍出问题的西瓜。这个比较厉害，这个也是这样。看了一圈以后啊，确实发现问题。你先看看瓜裂的有什么规律吗？我光知道这个瓜裂，也知不得啥规律呢。你看能找到吗？我觉得张老师他应该已经找到原因了。这个管理过程当中呢，有一些问题他是不容易去发现的，或者说是人家他都存在一种惯性，不经意的这个细节性的这些问题他会去忽略。这是咋回事呀？裂的他都裂的差不多了，这也是。专家就我出了个难题啊，就我找这个小西瓜的这个裂的这个规律啊，我之前我从来我没在意。我今天心里啊，我这边还得看了看，我还真找出这个规律来了。怎么样，王雷，发现问题了吗？我还真发现了这个西瓜啊，都是从这个花子这里开始裂。经过仔细观察，王磊发现几乎所有开裂的西瓜都是从瓜脐的位置开始裂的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就是结合你这个管理，你认为是有什么原因能造成的？我还真知不道。你看到这个裂的这样的瓜，你看它这个花与正常的那个有什么区别吗？我发现这个西瓜这个花子这么荡呢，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西瓜刺花授粉以后啊，它是有个主头花瓣不脱落，沾了这个脐部呢，慢慢的就会霉烂。西瓜的雌花是由花瓣、柱头和瓜胎组成，授粉后瓜胎不断生长膨大，顶部的花会干枯自动脱落，伤口愈合就形成了瓜脐。张老师分析，王磊的西瓜柱头和花瓣都没有脱落，尾黏腐烂后粘在了瓜脐上，所以看上去很脏。王磊很是疑惑，难道就是因为这么小的花没有脱落造成的裂瓜吗？霉烂了以后啊，这个伤口呢它就不容易愈合了，随着这个瓜的膨大呢，这个地方出现这个裂瓜。刚开始的时候啊，它一个是裂小口，它要淌红水，但到了后期膨大的快了，所以说这个呢伤口不愈合呢，啪就从人家开大裂了。它正常的时候应该是怎么样？正常的西瓜底下这个脐部呢会非常小。我这么回个头去一想想，专家说的还真对啊，授完粉了，那个西瓜都和鸡蛋那么大了，这个花子还不落。之前我没想到花子不脱落让我造成了那么大损失，挺后悔呀。按照专家的分析，裂瓜是因为花不脱落造成的，但是令王磊更为疑惑的是，这西瓜的花为啥不能正常脱落呢？一摸你这个西瓜全是湿的，叶片也是湿的，你看地面呢，地面也是湿的，整个棚呢你看全是湿漉漉的，棚里啊湿气大。哪儿来的呢这些水？但这个棚膜它一层露水，这个水滴呢它流不下去，最后呢它都全部落到我们这个棚里头了。这个花瓣呢一遇水它都沾了这个往上去，容易烂。对，它就开始腐烂了。这个原因找到了，就是因为它这里面湿度太大。对，湿度太大了。王磊的大棚里湿度非常大，西瓜授粉做住瓜后，花瓣很难干枯，无法脱落，粘黏在瓜脐上，时间长了腐烂发霉，瓜脐受到损伤，最后造成裂瓜问题。我看你这个封口开得怎么样？哟，你看你这个封口啊，开得太小了，咱需要这个通过这个封口把棚里湿气放出去的。我也想开封口啊，但是我不敢开啊。棚里温度低啊，我想着保温就不敢开太大了。温室大棚是一个相对密闭的环境，每天都要拉开棚膜通风换气，同时也能排出大棚内的湿气。
棚里湿度大，王磊不是不知道，但是西瓜生长对温度要求高，自己的棚里不知为什么温度总是上不去，所以他也就不敢把通风口开大了。但看温度，你这个棚里现在有多少度？才26度。你正常的，就是我们这个种西瓜，你中午啊，这个时间的温度啊，要不低于30度。专家有些疑惑，快到中午了，大棚风口开得小，棚内温度却并不高，怎么回事呢？为了查明原因，张老师决定再到大棚的外面看一下。你看你这个棚膜还比较好的哈，也没动啊。我看你这个被子，哟，你这个被子太薄了，也有2-3公分呀，太薄了。保温性能差。这去年买的棉被，当时我为了省点钱买了个薄的，今年看着还行啊，我觉着我都用上了。去年早晨的时候温度高，它对棚里头温度啊，这个影响不会很大。但是你碰到今年这个温度特别低的时候，咱棚里温度就保不住了。温度低了以后，咱西瓜也长不好，昼夜温差小，导致咱这个西瓜的糖度低。再一个是啊，口感风味差。通过交流得知，王磊是转租的旧大棚，为了节约成本，只是简单修补了一下。棉被又薄又旧，保温差。为了保温，通风口开得小，这才造成棚内的湿度大。终于找到了裂瓜的原因，那现在还有没有挽救的方法呢？老师，我这个怎么办啊？为了降低棚内这些湿度呢、湿气呢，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开关风口啊，来解决这个问题。但这个风口你什么时间放？早晨7:30左右，我就开始拉起来。就拉一次嘛？啊、哦，对呀、啊。我给你个什么建议呢？开风口的时候啊，别怕麻烦，棚里头温度越来越高时候啊，逐渐拉大。哦。降低棚内这个湿度。放风呢，就按我教的你这个哈。啊、哦，行。就这么办就行了。哦、这个为了防止这个裂瓜呢，还有个更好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啊？什么办法？摘花。摘花。对。摘什么花？走，金鹏，我教给你啊。哦，走。你看哈。这个瓜已经做住了吗？我们要把这个花摘掉。它自己掉不了，咱得手动摘掉。对，摘掉以后呢，防止这个裂瓜作用非常大。这个时候啊，咱不能怕麻烦，看到这个西瓜呢上面有花的，就要把它摘掉，有一个摘一个，一定把它摘掉，明白了吧？明白了。明白了。你这个建议啊，挺好，还挺简单。采这个西瓜藤上的这个小花，真是我那瓜裂了那么小，这是专家给我这个建议，就是一颗救命稻草。咱不管那瓜长大长小了，只要它不裂，咱都能见钱。在交流的过程中，王磊也聊起了自己回乡创业最初的想法。我想着做个家庭农场啊，小孩子吧上这里来搞个采摘了，来了也吃也喝也玩了。休闲农业，哎，休闲农业，你的想法非常好啊。这个你有时间啊，抽空，这个到我那农场去看一看，会给你有惊喜啊。行啊，有时间我一定去。参观学习，看到了什么让农户羡慕不已？看了吧，眼花缭乱的，太好看了。大开眼界，带皮吃的西瓜，您见过吗？嗯，咋样？好吃。不要走开，精彩稍后继续。欢迎到我这来参观，你们看看我的西瓜。哎呦，我还第一回见这货西瓜了，这啥品种啊？张老师，金芒，刚好看了，好多呢，上你再走。这是什么品种啊？张老师，那么黑。这个瓜是我们今年一个新组合，还没有定名呢。我也起个名吧，叫黑蛋，小黑蛋，又长长，花花，还好看。这个跟那个金芒那个黄色的它是姊妹两个。说到棚里的这些西瓜新品种，张涛格外的自豪。一个西瓜新品种可能需要7-8年的时间才能培育出来，可以说这些西瓜都是他的宝贝。张涛科班出身，从事西瓜种植20多年，对西瓜的那份执着和热情得到了很多科研院所的认可，常年进行西瓜新品种的试种推广工作。哎呀，张老师，你这品种也太多了吧，看得我眼花缭乱的，太好看了。张老师的西瓜不只是好看，口感味道方面也是各有特点，
张老师摘了几个市场上不常见的西瓜品种，让王磊和帮小妹尝一尝。我们俩猜里面应该是黄色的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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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哈，我们猜错了。是红肉，它是一个脆甜型的。这个是花皮的红瓤。你们猜这个是什么的？我猜是红的。红的。哎呦！这个芯儿里面是黄色的，这个外边呢，它是有红色的这个红晕，我们叫它叫双色小西瓜。再尝尝这个大蟒蛇，打吗打吗？这个味儿，像舔了一口冰糖。对，这个吃完之后啊，嘴里还留着，那种甜味。这个皮色的这个瓜呢，它像吃甘蔗一样，肉脆。这个糖度呢，就是很清新的一种甜，再给你吃个与众不同的啊，加细一点，看看我怎么吃了啊。哟，带皮吃吗？带皮能吃吗？试一下。呀，来试试啊。试试，你先尝尝。嗯，咋样？好吃。我第一次这么吃，带皮吃，好吃。就这个瓜呢，这个肉呢到皮呢非常脆，一般的西瓜是没法吃皮的，是吧？是，更好嗑。哦，连皮都能吃那个瓜，哎呦，太好了，脆甜汁水多。你说这个瓜我要是引进来，能不大卖吗？我们这么些品种，它各有各的特点，各有各的特色，是吧？嗯。现在的消费者追求新颖，像你以采摘为主的这样的园区啊，可以有选择性的少量的去种植啊。哎，等到你摸透了这个品种的种植特性以后呢，再可以去大量的这个种植。后期你可以和张老师多交流交流的。对对，种上一点这种品种。嗯。张老师的西瓜长得这么好，离不开好的设施条件。王磊发现，专家的大棚温度比较高，棚膜非常干净，没有水珠，大棚上面的棉被也是又新又厚。除此之外，专家的大棚里还采用了智能化的管理系统。你看我们这里啊，扫帚温度、土壤水分、光照啊，扫帚这些我们都是通过这一套机器呢，自动的去放风，自动的去浇水，一个人每天过来检查一下这个数据就可以了。一个人都搬了是吧？我们整个的这个管理呢非常精准，这就是将来的发展方向。看张老师这智能卫士这个棚啊，哎呦，又让我大吃一惊啊！20个亩地，一个人就能搬了。咱说这个放风口了，我这20个亩地放风口，一个人得2个小时下不来啊，天天循环，天天循环啊，太繁琐了，就是啊，将来我一定我得这样弄。干农业呢，现在就是干新奇特优，将来的种植农场会越来越大，会越来越智能化，嗯，这也是农业未来的一个方向，抓紧干，趁着我们年轻是吧？回去好好干，我对这个种瓜，我有了信心了。提升自己，慢慢地达到自己想要的那个目标，加油。现如今，很多像王磊一样的年轻人选择回到家乡，回到曾经养育自己的那方热土，继续挥洒汗水，实现梦想。最近栏目组收到了求助人王磊发来的视频。栏目组啊，通过上次张老师的指导啊，我给这个大棚换了新的棉被，这个温度提上来了。按照张老师的方法，我常给这个大棚啊通风换气，降低了这个湿度，这个裂瓜问题确实解决了。再次感谢张老师，感谢栏目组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塔中年返乡创业，养殖藏香猪，却遇到了难题。原本生了8头，剩下4头。猪群难以扩大，资金又陷入了困境，他还能否坚持下去？养了一年没赚到钱。小猪成活率低，专家能否揭开谜底？田园帮帮团，尝鲜有门道藏香猪，敬请关注。